孤单中。 你醒了。你溺水了，肺部有感染，还要住几天院。幸亏有两个大哥，天不亮就去海边钓鱼，这才救了你。小生都吓坏了。 守了你一天，被我赶回去睡觉了。他看了你写的信，觉得很自责，说平时对你态度不好，所以你写的遗书里都不提他。如果觉得做错了，只有活着才能够弥补；如果死了，就一切都停止了。 那些错落的事、坏事、痛苦的记忆，就永远在那里了，不会再变好。还能变好吗？我记得我小时候被人长疥疮，特别痛。你说等脓流出来。 生活就会变好，我们都会变好。你看，今天的天气多好。 想起第一次握你的手，你紧握想我时，你所有，一个渐渐变大了，另一个变小了。